我的中年父亲好像比我更爱大理。他把3天的行程排满，一大早就挺着小肚子喊我出去玩。我选了小东西，他总会笑眯眯的来买单。我选了更贵的东西，有一个瞬间他会闪过一丝为难。以前他在我心里无比伟岸，可是他为我扬了一身的帆，如今像一只打满补丁的船。从喜洲到双廊，父亲一路催促，行程紧迫，我和妈妈都赶不完。年龄越大，父亲对生活的挑剔却不减。他对手机也有要求，我送他的荣耀 Play 7T 玩了2天都不用充电，扛住了父亲心急火燎的行程。漂流的风藏在麦田，云朵一过瓦蓝的天。天黑之前，他支支吾吾地说手机剩很多电。他捧着手机说明天要走了，怕我没有满意的照片。父亲的爱变得委婉又不明显。我的父亲掉了少年的光环。原来父亲的每句催促都是耐心低头在为我铺路。全世界的爱都在倒数，父亲在的每一天都是神赐我的礼物。